大家好，我是老船长啊。台北股市今天跌了，好像有1000点之多啊。老船长，今天才跌106点，你不要吓我们呐。我的意思是说，好像啊，光看我侧标这些股票，已经马上立刻变成孤儿，什么意思？没有人讲。没有人敢承认这些股票是他带会员买的。假如今天你的股票很不幸是这里面的其中的一档，甚至很多档，我跟你挂1100万个保证。老船长保证什么？保证 your teacher， 你的老师绝口不敢讲这是他带你买的股票。更恶劣的是，还不设停损，还叫你加码买进，你根本没有钱买了。那为什么他不设停损呢？因为他怕会员会退费，这是第一个，对不对？你摆着啊，他心想摆要解套的话，那老师没有输啊，对不对？并且老师呢，还可以在节目上耀武扬威的说：“你看这个股票跌到这么低了，我还叫会员加码买进，你看现在拉起来了，赚更多。”这就是台湾的投顾老师啊！你们知不知道为什么台湾的诈骗集团这么多？警察每天抓，新闻每天报，抓也抓不完。你们知道为什么吗？我可以跟大家直接讲哈，不要介意，台湾人好骗呐，对不对？那中国大陆呢？诈骗集团多不多？更多。那为什么呢？因为中国大陆的老百姓更好骗。你去美国骗看看呢，你去英国骗看看，去德国骗看看呢？为什么？他们的老百姓比较不好骗。讲真的，往往是我们这种东方人黄皮肤的，为什么比较贪心呢？被骗的后面的那个层面就是贪嘛。好，就像今天你帮我注意看哪一个老师在讲这一档3037，又说他会员有买了。你去昨天看他节目有没有讲星星？绝对没有啊。星星昨天是黑 K 啊，没有，全市场没有人看好它，没有人讲。今天呢一涨停就去追啊。那如果追失败了呢？你今天在节目上看不到他表演星星啊，这就是投顾诈骗的最高手段啊。他就是每天乱枪打鸟买个10-20档，每一天嘛。一大早就发扣讯，所以你看节目里面一定很传神，告诉你怎么样。我一早几点几分就带会员买，果然涨停，哇，好厉害！其实买了10几档，其他的跌停通通不讲，拿这一支。你是他的会员，你怎么买啊？每一天10几档，你怎么买？这就是投顾的诈骗手法，到现在都一样。新一辈出来，很多老师都在学啊，对不对？用骗的比较快嘛。那为什么台湾的投资人看节目会上当？因为我就说过嘛，台湾诈骗集团多嘛，台湾人好骗嘛。那到了投顾股市投资人这个层面，就一样的道理嘛，是不是？台北股市这些股票今天跌停板锁住，请问一下，都是鬼叫的，没有人叫啊，对不对？所以你看我侧标写得很清楚哦，怎么办？第一件事情怎么办？第二件事情。谁带你买的？你去看他今天的节目怎么讲，绝口不提他带会员买这些股票跌停锁，而且呢，他也怎么样不会停损，叫你抱着。老船长，你神准怎么知道？我在股票市场是非常资深的分析师，这些投顾老师怎么骗我一清二楚，对不对？包括今天这种盘，对不对？要骗哪一支，我都可以直接告诉你，就骗这一支星星。假如说你收到扣讯，你没有办法买进的，赶快跟主管机关检举。为什么你没办法买？因为前面已经买了180只了，他还在叫，然后他只要说会员大赚，你就可以告他，因为你没有大赚，公然说谎，
各位懂意思吧？他们在规避法律，而我有叫扣讯，我告诉你，你们一样可以跟主管机关检举，因为你叫扣讯，我根本没办法买，前面180档你没有处理啊，然后在节目上说会员大赚了，还恭喜，我告诉你，赶快去做检举的动作，你们不去检举，就让这些专门出来骗的投顾老师，包括老中青3代都一样，他们就继续的骗，反正没事啊，就天天骗啊，猪脑袋愿者上钩啊，懂吗？把这一集转发给你的朋友，给你的亲戚，让他们知道哦，原来是这么一回事啊。那如果觉得小弟讲的可以对你们有帮助，帮我按一个赞，好不好？那接下来呢，我来先讲大盘，你注意听。很多人认为啊，台北股市今天完蛋了，因为成交量高达4800亿，对不对？好，你看起来啊，4800亿。上一次在这边的时候，大家认为怎么样？哇，爆量，对不对？这个是左肩啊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这个是右肩，准备下去要死掉了。所以空头老叔怎么天天恐吓你，对不对？外星人攻打地球啊，要这个大陆要打过来了啊，种种的这个恐吓你的原因很多了啊，五花八门，好，无奇不有啊，他们自己发明的。然后呢，你就被嘎死，懂不懂？这一波你完全1毛钱都没赚到，你就被嘎死了，对不对？那今天呢，是这些日子以来的第一天跌100多点。哦，有人就说那完了，行情结束，因为报了4800多亿的量啊、哦，这里啊，接下来就是要这样下去，左肩，然后右肩又要死，啊、哦，很多人会编故事嘛，那我告诉你，你要不要听真相？还好你今天有看小弟我的节目，你注意看啊，一个动作就可以了。各位看啊，好，我快速一点给你看哈，请问一下。这个叫什么量？这个量跟这个量比起来，叫做小朋友的量。你们有没有发现啊？爆大量，注意看哦，爆大量这边是叫头部啊，结果没有死哦，到这边量缩还创新高。哎，老船长，这怎么回事啊？所以现在的股票市场已经不是以前的技术分析可以分析的。好，我告诉你，这边为什么可以创新高，就是在涨什么？涨全指股而已，其他的股票可能没有涨嘛，所以整体的量没有放出来。但是呢，涨那些涨就占全值的股票嘛，你懂吗？好，那现在爆量呢，是爆什么量啊？爆这种叫做 AI 啊，不是吗？AI 股票今天爆的量很大，是不是？啊，看一下啊，这个是什么？英业达，对不对？几张？个十百千万十万29万张的量啊！早上从涨停打到平盘附近，以为死掉了，对不对？赶快空，然后被嘎死。然后呢？3518。看我侧标的，早上冲到涨停板，对不对？压回来哦，赶快买，对不对？会跟英业达一样，等一下又拉上去啊，收高，对，结果呢，关门放口，细。各位，台指期啊，人家说啊，这个振幅很大，对不对？风险很高啊，这几趴，这个20%，涨停叫10%。跌停10%，10+10，小朋友都会算20%，对不对？你的老师有没有带你买博腾？你回答我有或者是没有。他在节目上敢不敢承认？打死不敢承认，对不对？好，我们再往下看，这一档叫6235，哦，这个也不遑多让哈，这个叫做直接关门放狗。好，你看哦。啊，它的 K 线给你看，直接关门放狗哈，已经大跌了2根了，对不对？今天呢，让你跑都没办法跑，有没有？这个量缩是因为跌停锁住，关门放狗没有量哦，对不对？你看从这边将近30%，3天华孚，啊，我教你啊，这1、2、3，你去看上个礼拜的这一天，好，你去看节目哦。
这一天有很多的投顾老师在讲华孚哦，啊，你去找网络的大投顾，听得懂吗？里面的老师都有华孚，都在讲华孚，听得懂吗？好，然后呢，去参加会员，他带你买这里，买在最高点，然后怎么样？直接摔死，中间一定不会停损。那么有停损，你也是完蛋，就是这样子。明白意思吗？好，那今天他们还会不会讲华孚？当然没有华孚转变成星星，明白吗？这是网络最大的投顾，我给你挂保证，你去看里面老师几乎都一样啊，只要股票跌停，通通都不见了。好，假设星星，我是假设我随便讲的，不是真的哦。假设星星明天跌停板，那明天的节目没有人讲星星。那明天节目讲什么呢？讲明天涨停锁的股票。你只要发现你参加的老师是每一天在讲涨停板的，我跟你保证，你绝对输死，而且你绝对赚不到他讲的涨停板，因为那个都是假的。我已经讲过了，就是每一天一开盘就叫1、20只，对不对？重的拿出来表演，就是如此而已。导播。股海茫茫，茫茫股海，您需要一位顶尖领航者，股海老船长。我们拥有阵容最强的 IR 团队，提供您上市上柜第一手讯息。我们拥有日夜盘最先进王冠 AI 智慧系统，方向清楚，掌握致富关键。固德投顾老船长是您股海中的一盏明灯。固德投顾咨询电话：0800-555-808，0800-555-808。您的理财专家固德投顾，我们拥有一流证券、期货分析师阵容，多空双向操作，为您累积财富。金融市场诡谲多变，您需要更全瞻、更专业的团队，带领您避开风险，再创财富巅峰。固德投顾洽询电话：0800-555-808，0800-555-808。想了解最新台股走势，股市名师现阶段手中的标股，您想知道的一切都在股动乾坤。好，一样的道理啊。那么我先回到大盘呢，跟大家补充说明。刚才说到大盘啊，所以这个地方它应该，对不起，它不是要做左肩，它是因为涨多了，一定会回。挂保证，我挂保证，全世界任何一个国家的股市，它的指数涨多了一定会回。我个人挂保证，没有一个国家例外。除非你是在火星做股票，懂不懂？所以不要怎么样，一看到带量黑 K 就说大盘玩完了。当然啦，你今天去看空头老叔，他今天一定耀武扬威啊。前几天呢，龟缩的样子有没有？看那个龟缩的样子有没有？在涨的时候，哇，今天耀武扬威了。好，这都是鬼扯淡。我可以告诉你，这个盘还没有死，好，因为它只有4800亿的量。你们说它是大量，我说它只有4800亿的量啊，这里都是7000、6000亿的量，这里算什么东西啊？懂吗？好，那指数回什么？回这一只了啊，这一只叫什么？台积电，看到没有？台积电比较好笑，它给你搞一个左肩啊，这边也许是右肩啊。但是它也有可能会再往上，那不管，只要它现在是占指数第一名的，它再往下走，台北股市的指数就会跟着往下走，就是回到这个有没有？它往下走很正常，但是呢，什么样的股票它不见得会往下走，哦，就是有基本面的，有 EPS 的，也该他们涨了，比如除完息之后，对不对？已经填息了。这些股票你要特别注意，我不要个别去点名，到时候你就说啊，老船长又看好什么哈，你就记得我的话，只要你的股票没有 EPS 的，或是本益比非常高的，
下一波段都轮不到这一些不是续跌就是怎么样，要开始整理啊，包括 AI 的股票，你把我的话记住，哦 ，AI 的股票再涨几乎没有空间了，早就已经怎么样反映它的基本面，但是它也不见得会跌哦，你要搞清楚哦，会跌的是哪一些？是像我左边列的这一些股票，好，那我们现在啊，再继续往下看，因为有一些观众可能有中了好几只，很紧张哈啊，你不要紧张了哈，我是不会紧张的。来，1514啊，好，1514对不对？昨天雅丽啊，你去看昨天的节目，一定有投顾老师表演说他会员有雅丽啊，今天你再去看他节目就没有雅丽了哈。那雅丽今天很厉害哦，也是怎么样，18%。一天就送你18%，好，追股票是这样，你追到了，明天继续涨，2个字，恭喜。那你追了，明天继续跌，好，你就怎么样？要颜色停损，把这2句话写在你家墙壁上面，好，可以流传1000年。再讲一次，你要追股票，不是说不行，第2天再涨，恭喜嘛，我没有讲错吧？可是呢，你去追完以后，甚至当天就挂掉了。对不对？那你要怎么样？你要承担呢？你要敢面对啊，然后你要设停损啊。像这种有没有？你今天早上买在这的，跟那个博腾一样，有没有？差别在哪里？这个有5万多张了啊，博腾才几张？3518，博腾死的人比较少了，大概1万张了。哦，追博腾的人跟追雅丽的哪一个多？追雅丽的比较多。那雅丽是昨天投顾老师在表演的，你听得懂吗？因为雅丽昨天创了近期的新高，而且大涨，对不对？好，一定有投顾老师拿出来表演。啊，早上呢就带你去追，反正心里想，明天再一根涨停就可以大收会员了，有没有？早上带你去追嘛，追在这，然后就死了，收盘就叫你抱着。这个盘中其实现股当冲可以冲掉，你知道吗？你不要再赔这个10%了嘛。他会不会带你停损？这里8%也应该停损，不停损啊，就搞成18%，还要跌啊，对不对？因为它整个线型已经怎么样，被空头吞噬了嘛，好不好？那我们再看3078啊，这一支也是，你去看昨天的节目，乔威投顾老师在表演乔威啊，有没有？今天呢，也是一样啊，对不对？最高是多少？接近涨停，差一点哦。然后呢，19%，对不对？几张？72000多张。这一支今天真的是搞死了一堆人呢。这一定是投顾老师叫的嘛？早上他们的做法不管啦，就是叫进去就对了。你看了有没有？昨天涨这么漂亮，对不对？今天叫进去就对，还要再往上喷2只、3只、4只、5只，细。然后闭嘴了。你今天去看你老师节目，还有没有乔威？没有。在讲什么？在讲星星。所以你们自己也是活该啦！你不去跟主管机关去反映，让这些专门在骗的分析师，也不带会员停损的分析师，继续的骗，这叫什么？养虎为患嘛，纵容。台湾的投资人纵容出这么多的投顾老师，尤其是网络那个大投顾里面，哇塞，一堆都在骗，天天涨停，永远大赚。你当我老船长是白痴，我看不懂吗？我不相信。那这样，我现在要求所有那个电视台的导播啊、助理，你也是一样，明天把工作都辞掉，去参加网络那些大投顾，任何一个老师就好了。你的资产天天涨10%，谁还要工作啊？很快你的财产就超过郭台铭了，一天10%，要超过郭台铭太容易了嘛。所以为什么台湾一直放纵这些老师？就是主管机关。不一定有问题啊，我们不敢讲主管机关，为什么？因为你老百姓、投资人不去检举，主管机关也没办法。我相信是老百姓大部分都没有检举，所以主管机关他收到检举函，他才有办法针对事实来做处理嘛。你带会员买股票，哦，错了赔钱没有关系，你停损做到这样子，这是你的一个怎么样？一个原则嘛，一个纪律嘛，是不是？不是啊，每天追哇，会员套了180档也不管啊。那其实这些人参加这些投顾老师
有这些股票也是活该啦。为什么？贪嘛。我常讲，为什么台湾这么多诈骗集团？如果老百姓都很难骗，这些诈骗集团有办法生存吗？一样的道理，这些投顾老师骗了这么多年还在骗，为什么？因为投资人好骗嘛，猪脑袋。观众很简单嘛，就猪脑袋3个字讲完了，对吧？好，我们再往下看啊，快一点哈，1784，哇，舒服啊，迅联有没有？你在哪边买的都是死啊，要不要停损啊？还开个小高，非常可恶啊，关门放狗。好，再来8936，啊，一样哈，国统也是关门放狗。我讲这都有量的哦，这26000多张哦，这死得很惨了，很多人都套在里面，这26000多张哦，哦，关门放狗还有26000多张哦，好，再来3689，好，来永德，好，跌停锁，再来4979，有没有跌停锁？啊，华星光，这个是大股票吧？舒服哈，从涨到跌停锁，好舒服哦。啊，5469，这个更大的股票了啊，汉语博3万张，全部，这开个小高，这边相抵一下，大概就是一根停板没有问题。啊，有没有你买的？你是参加哪一个投顾哪个老师？他是不是该带你停损？因为这些都跌超过10%了，我觉得带会员买股票停损大概就是10%。好，有的老师设30%，那个是诈骗集团。他心想怎么跌20几%嘛？摆了这个快1年，涨上来，他说你没有套，会期也到了，就是这样子骗。因为你的会期到了，他就不甩你了，所以他叫你继续抱，懂不懂？那有的时候是跌10%、20%、30%，然后到下市。那算你倒霉。好，巴菲特操作股票，各位观众，他要不要设停损？他要。他当初买波音客机的这个股票，买了一缸子就惨赔，他也是杀在阿呆股，但是他就是要停损，严守纪律，他不能让他这个庞大的下面的这个操盘基金这一部分变成0吧？说老船长怎么会变0？美国很多股票下市的，因为他没有涨跌幅限制，可能1天就下市了。各位懂意思吗？那台湾还有10%保护你啊，但是你看今天很多股票关门放狗，你明年搞不好又一根啊，是不是？当你打开节目看到你的老师在表演星星，你作何感想？你才会想到说老船长跟你说过的话是真的。所以说操作股票一定要严设停损。好，这没有什么丢不丢人。巴菲特股神他也是怎么样要设停损，因为在股票市场的时间。你只要待得够长够久，你一定会遇到操作不顺利的时候。那么你一定要参加投顾老师，如果他不设停损，你就知道你将来可能有一次遇到了下市的股票，你这一辈子就完蛋，对不对？停损之后再重新来过。接下来台北股市我说过它还没死，对不对？它会涨。除息之后的绩优股已经填息的，接下来会补涨。那么AI 暂时要休息，要告一段落了，不要再去追了。各位懂意思吗？好不好？那么如果需要帮忙的，你现在手上刚好倒霉有这些股票的，你可以打电话进来找我，我会很耐心的带你想办法换股操作不是等解套哦，是换股操作需要帮忙的，你打电话进来，不要客气。5、4、3、2、1，期待你的来电。我们明天再会，拜拜。本投顾公司与所推荐分期之客也有大证券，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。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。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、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。